真不用，真不用。这个有点漏了，等一下他记什么？没送完了，送到门口手一滑，他摔了，赔钱了。21块钱。排好3单吧，没事。我说给他吃吧，他也不要，我就只能拿走了。啊？冒大咸麻辣烫。麻辣烫啊？是不是没关系？那我正好没事。那送给你吧。我给你买。不用，真我有零钱，我有零钱。真不用姐。真不用。要赚多少钱才能关掉早晨的闹钟？要吃多少苦才能算得上成功？这个世界有太多的言不由衷，要怎样